上就想到我殡葬业的客人，表演下来哦，人不多，鬼很多在。你是行销，你们也做这种晚会吗？是啊，也做啊，也做啊，而且啊，跨年或尾牙就是我们要敲各位的时候，对，要标案，看效果。今天真的来看戏的，对，这个效果一定要有出来，没有效果你看什么？领导们，我们请开始。是哦，哎，来哦，蓝天啊，摇嘞摇嘞哈。打扮着娇娇的模样，陪人客摇来摇去，摇来摇去，红红的霓虹，闪闪烁烁，闪闪烁烁，映我心。华跟娜娜这一段呢，我马上就想到我殡葬业的客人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表演哦，表演下来哦，人不多，鬼很多在看，还越来越多。这个很适合，很适合喜丧。对，他是喜丧，是开心的。彩花姐这段表演完，抽灵骨塔，那个气氛就很多。还有这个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我们都看过哈，那个韩国有乱打秀，对不对？乱打，对。我今天太开心了，看到 Echo 跟洛阳啊，这个叫做台湾乱切节奏秀，哦，乱切，又有节奏，切的又漂亮，而且切完大家还可以吃。对，台湾味那个餐饮集团哦，我们要马上就找两位，还有后面的老师，真的哦，餐饮集团超适合的，有意义的，非常这个舞蹈是好看的哦。哎呀，他们很专业。我们舞蹈表演啊，在尾牙是很重要一个必要的，非常对。他们做了一个变奏，有时候两首歌接在一起，那个高亢起来就 flow 就上去了 ，flow 这是非常好的专业的一个表现。错，来。来来，品声品声哦。这一段一峰跟这个即将成真的演出哦。我说真的，其实企业就是要有这种江湖气势啦，赢天下的感觉啦，侠义精神啦，对对对，那个是你那个唱很大气，还有他们的表演，把我们企业的狼性都唱出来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而且这个即将成真啦，我跟他们合作六年啦，哇，让我赚好多钱。我现在跟你们合作太棒了。OK， 你接下来可以考虑一下加一个我啦。对对对，他们变那个一峰还是要本人到啦，对啦，一起把那气势做起来，太棒了。